冯飘飘学妹，这是明天绘画展要用的资料，麻烦你整理好了以后分发给各系的老师和同学。学姐，这不一直都是静柔的工作吗？你扔一沓这个在飘飘面前什么意思啊？我们书画系一向学风端正，直到出了风飘飘这位偷画入学的人，害得整个学院都跟着蒙羞。现在让他为书画系做点事，当做补偿，不可以吗？你们也太欺负人了吧！欺负人？怎么这么没出息啊？谁知道他那么凶啊？风飘飘学妹，怎么了？大庭广众之下的，要动粗呀？把自己的工作交给别人做，让自己姐妹替自己出头。静柔学姐，您可真是当淑女的典范了。哎，大庭广众之下，要动粗的人不是我，是你。我想你误会了，静柔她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个资料谁来做都一样，你要不愿意，我来做好了。我就是想告诉你们，如果对我有意见，可以当面告诉我，不要在背后做这些偷鸡摸狗的事情了。我们绘画展上见真章。让我来吧。怎么一个人在这儿？你怎么来了？还在担心画的事儿啊？我总觉得没有把握。这幅画竟然画的和爷爷的有7、8分相似。其实这是太极的内劲。你习武多年，太极内劲一直藏在你的身体之中，你要将它唤醒，融入你的画里，你就能找到那天黄昏练习的感觉。就这么画。怎么样？
不会画就直说，搞这么一摊子，是有想扮可怜让大家同情你吗？哀家，你别说他了，他都已经这么惨了，落魄成这样，画不了了吧？飘飘，努力不一定会成功，但现在放弃，就注定一定会失败。信心耕耘你的实力，已足以坚定你的实力。这是你最后一次证明你自己实力的机会了。老师，我们现在去搬新的桌子。笑笑，不用，我可以继续画。飘飘，你可不能输给这些人。给你，加油！其实这是太极的内劲。你习武多年，太极内劲一直藏在你的身体之中，你要将它唤醒，融入你的画里，你就能找到那天黄昏练习的感觉。他真的会画。太完美了，太极阴阳平衡的灵魂，你证明了你自己的实力。老师之前，老师，我来说吧。我觉得我一直欠大家一个道歉。今天站在这个场合里面，我跟大家说一声对不起。既然都站在这了，我有好多话憋在心里想跟大家讲。其实呢，这段时间我过得一点都不开心，我每天都很辛苦，因为这个上香淑女的名号让我浑身都不自在，我就很怕被大家看到我不好的一面，被戳穿。我这个人呢，什么都不会，也没什么特点，有好多事情我做不好，我就很容易放弃。这个时候呢，多亏
有一个人出现，他帮助我，他告诉我应该怎么做，他教我无论如何我都要做自己。仅仅是因为我只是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一个风飘飘。如果我还有机会留在学校的话，我只是想用实力告诉大家，抛开淑女这个名号，我一样可以做得很好。